呢同步推出小改款车型的 Tesla Model S 哦，最引人瞩目的莫过于堪称是现行品牌中最强的 Plaid 的车型。而执行长马斯克证实哦，6月将在加州工厂举办盛大的交车仪式，这也等同宣告说这台最强的 Tesla 将在6月交付到车主手上哦。那再来看到世界最高峰圣母峰，今年是重启开放哦，吸引各国登山客前去攻顶。有一名奥地利的登山向导就表示哦，这个基地的营里面有一些队伍根本没有遵守基本的防疫措施，导致疫情激增。根据救援机师哦这个统计的计算，圣母峰基地营内至少有100人确诊，实际可能达到了200人哦。那全球疫情升温，越南就有家旅行社看准了疫苗商机，推出了8天7夜的疫苗接种套装行程，从胡志明市飞往美国，入住3星级饭店，接种只需要1剂的防护力就可以达到66%的交生疫苗，来回机票加上食宿要价台币19万。而越南官方指出，不会阻止业者来推这个疫苗行程，但是为了防堵疫情，这个旅客检疫必须要从14天延长到21天呢。那在台湾，昨天指挥中心一句校正回归，爆出了全台采检量变大，面临通报还有检验塞车双重的困境。有医检师就说，以往一天哦，这个检体量只有3000件，现在暴增超过到1.5万件，最高还有5万件，也显示出医疗人力还有仪器检测设备都不够。